在高速公路上行驶，轮胎的状况最容易影响行车安全。上路前检查轮胎是最安全的做法。现在透过数位化的胎压检测方式，轮胎一出现异状，马上就能通报驾驶人。美国在欧洲现在都已经全面强制要强制加装胎压监测系统，因为胎压监测系统是一个主动式的安全提防，让驾驶者可以知道说胎压有异常。那一般我们开车的时候，你没办法很难能够感受到轮胎的异状。那借由这样的一个科技的这个产品啊，然后提醒驾驶者能够注意这个胎压的安全，能够预防这些爆胎意外的发生。根据统计，高速公路上的车祸意外，爆胎一直都是主要原因之一，而造成爆胎的原因更有八成与胎压不足脱离不了关系。因此，为了提高民众对于预防爆胎的观念，后里滩服务区和胎压检测业者共同举办预防爆胎、手中安胎的宣导活动。有建议我们国人对于这种爆胎的预防的观念，还有一些的防护的措施比较不足，希望能够提倡国人对预防爆胎的观念来加强，然后也有有效的防护措施的观念来减少我们国人对于爆胎事件发生以后所受的一些生命财产的损失。主办单位也提到，透过宣导，除了提醒民众上路前可以先检查胎压、胎纹和温度之外，更规划在泰安古坑、中立和湖口等四个服务区长期推广预防爆胎观念，希望借此让民众都能安全行车。记者钟慧，台中好报道。